如果你还在为洗拖布、扫把缠头发、污渍难清理的问题头疼不已，那么这款集吸尘、擦地和自清洁于一体的苏泊尔吸拖一体机，你真的有必要了解一下。像厨房里的菜渣油污，前吸后拖，一来一回就可以搞定。遇到顽固污渍或者大颗粒的垃圾，打开它的强劲模式就可以轻松搞定。尤其是像沙发底、床底这种比较难清理还容易积灰的地方，还可以180度躺平，轻轻松松就能解决。操作简单，而且单手就能拎起来，自带牵引力，用它打扫就像遛弯似的，一点也不费力。水箱的容量也很大，不用频繁换水。除此之外，它还能换上除螨刷，床品清洁也不成问题。再搭配缝隙刷，轻松 get 各种角落缝隙。最后呢，清洗也是非常方便，用完放回基站，一键开启自清洁，自清洁热风烘干，直接一步到位，轻轻松松帮你解放双手。